否对你承诺的太多，还是我们愿给的就不够？你始终有千万种理由，我都一直跟随你的感受。当你疯，当你去放纵，以为你有天会感动，万语流言我当作无动于衷。直到所有的梦已破碎，才看见你的眼泪和后悔。我是多想再给你机会，多想问你究竟爱谁。既然爱难分是非，就别逃避，勇敢面对。给了他的心，你是否能够要得回？怎么忍心怪你犯了错，是我给你自由化的火，让你更寂寞，才会陷出感情漩涡。怎么关心放你受折磨，是我给你自由化的火。如果你想飞上从我飞，可以卡了吗？好好好，谢谢。